她天生丽质，且坐拥万亿身家，被誉为韩国女首富，是无数人梦寐以求的女神。但她的婚姻却充满了悲剧。25岁时不听劝阻下嫁穷保镖，结果却换来丈夫的家暴和出轨，甚至还被勒索天价离婚费，这一度让她成为全世界的笑柄。但这段狼狈婚姻的背后其实有着不为人知的一面，她嫁给穷保镖不光是因为爱，她还另有所图。这场婚姻可以说是她人生中最精彩的一个决策。她到底和穷保镖之间发生了什么？她真正的目的又是什么？今天我们就来扒一下韩国第一白富美三星集团长公主李富真。前段时间，三星第二代掌门人李健熙因患病去世，没过多久，三星太子爷李在镕因行贿被捕入狱。此时的三星群龙无首，一片混乱。时任韩国总统文在寅又对其虎视眈眈，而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三星员工不约而同地高喊着恳求长公主当三星掌舵者。而这位在三星备受敬仰、有着举足轻重地位的女人就是李富真。李富真出生于韩国第一财阀家族，是韩国首富李健熙的大女儿。她从小不仅过着锦衣玉食的生活，颜值还非常出众，一度被看好长大后会成为韩国第一白富美。但她并没有因此感到满足，从而享受人生。她想要成为像父亲那样有野心、有能力且备受敬仰的成功人士。她心里一直有一个梦想，成为三星的掌门人。可是韩国的财富及财产继承素来有传男不传女、传长不传嫡的传统，只要哥哥李在镕不出太大的意外，李富真是没有机会成为接班人的。但即便如此，他依旧没有放弃，李富真一直努力让自己变得优秀，不仅从韩国名校延世大学毕业，还取得了美国麻省理工学院 MBA 的学位。可是当李富真学成归国后，他很快就面临着人生中最重大的问题，自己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。根据韩国财阀的习惯，父亲极有可能会选择让自己家族联姻，一旦嫁出去就不能继续留在家族做事，成为接班人就是白日做梦了。而李富真之所以有这种想法，绝不是杞人忧天，因为在三星家族中已经有很多类似的悲剧发生了。李富真的姑姑李健熙的姐姐李淑熙原本吃喝不愁，并且口碑很好，可是她嫁给 LG 企业的三少爷后，一切都变了。李淑熙婚后不久， LG 发展为电子行业，与三星成为竞争对手，这导致李淑熙不仅不受婆家待见，娘家也不喜欢，这段婚姻没持续几年就潦草收场了。除此之外，李富真的嫂子李在镕的妻子林世玲也是个典型案例。林世玲原本是个豪门千金，但她为了嫁给李在镕却中断了学业，并成为全职妈妈。做出这样的牺牲也就罢了，最让人心酸的是林世玲娘家的公司后来陷入危机，三星不仅没有帮忙，反倒吞并，这让林世玲怒不可遏，所以与李在镕离婚了。在如此悲痛的前车之鉴下，李富真苦思冥想，做出了一个决定，绝对不外嫁，我要娶一个上门女婿。而命运似乎也有意帮助李富真，碰巧这个时候一个合适的男人突然出现了。李富真回国后，在一家儿童保护机构做义工，李健熙因担心女儿的安危，所以派了一名叫任幼仔的保镖来保护女儿。这位保镖虽然穷得叮当响，样貌也一般，但他对李富真非常好，不仅时时刻刻保护李富真，还经常关怀和开导李富真。在两个人一段时间的相处后，李富真慢慢开始对任幼仔有了好感，他觉得任幼仔体贴有趣，没有家世背景，好控制，是上门女婿的好人选。于是两人很快就坠入了爱河，并决定要厮守终生。但这段婚事却被李健熙强烈反对，他觉得三星千金嫁给穷保镖简直是天大的笑话。可奈何李富真态度坚定，甚至以绝食相逼，李健熙这才慢慢松口，允许他们奔入婚姻的殿堂。虽然李富真成功的娶了任幼仔，但他也付出了一定的代价。婚后他在家族里的地位一落千丈，明明能力出众，却被父亲派去管理日渐萧条的新罗酒店。可即便如此，李富真也没有气馁，他决定用实际行动向父亲证明，我是三星接班人的不二人选。在李富真接手酒店后，他一口气换掉了接近40%的酒店高层，为酒店招来负责且有责任心的新鲜血液。在工作上，任何事情他都亲力亲为。新罗酒店最出名的米其林菜品神仙锅，就是李富真监督下做出来的。为了扩大酒店的规模，李富真还经营了一家中韩免税店，将新罗酒店打造成韩国第二大免税店运营商。在李富真的管理下，原本不起眼的新罗酒店在15年内营业额涨幅超过650%，这让李健熙倍感欣慰，因此他又把一个不出名的三星爱宝乐园交给李富真。但李富真依旧没有让父亲失望，
他把乐园集合成了涵盖旅游、建筑、美食等多行业的集团企业，不仅起死回生，还为三星集团赚得盆满钵满。在星罗酒店和爱宝乐园的相继成功后，李富真不仅入选了福布斯世界最具影响力的100位女性，还成为了韩国女首富。在李富真的不断努力下，父亲对她刮目相看，人民也对她崇拜不已，一切都正如预期的那样顺利。她极有可能在不久的将来顶替哥哥成为三星掌门人，但她万万没想到，自己当初觉得好控制的男人却在此时出了岔子。任佑宰刚加入李家时，他也想上进，赢得他人尊重，但他却烂泥扶不上墙，不管李建熙怎么提拔，他都像一块朽木。起初他被安排到美国麻省理工学院深造，但他连最基础的英语都不会，无奈之下只能潦草回国。后来他又被安排到三星子公司担任副社长，可是在他的带领下，公司不仅不赚钱，反而还亏了不少，甚至他还凭一己之力得罪了一大堆三星元老。在事业上屡受挫折的任佑宰开始自暴自弃，暴露出了本性，不仅每天在外花天酒地，还和诸多女明星闹出绯闻。恨铁不成钢的李富真曾试图把丈夫骂醒，但这却换来任佑宰变本加厉的堕落，甚至最后还家暴李富真。在任佑宰一系列负面新闻传出后，整个三星家族蒙受了巨大的耻辱，李建熙更是对女儿施加压力，要求她管好自己的上门女婿。但此时的任佑宰就像一匹脱缰的野马，哪里是说拉就能拉得住的。李富真眼看着任佑宰就快要把自己的口碑毁掉时，他心中又蹦出了一个想法，既然我当初只是为了不嫁出去，那现在这个男人对我就没有用了，为何不直接离婚，专心于事业，把利益最大化呢？于是李富真真就这么做了。2015年，李富真向法院提起离婚诉讼，但任佑宰却狮子大开口，想要李富真一半的资产，这让李富真怎么能答应？两人围绕着财产分割打了整整5年的官司，最终在第二次判决上，任佑宰获得141亿韩元，约合人民币8370万元，两人才终于分道扬镳。当李富真离婚的消息传出后，全体韩国民众啼笑皆非，大家嘲笑李富真真是个人傻钱多、有眼无珠的爱情小白。但这些嘲笑在李富真心中并不重要，现在的他身价有22亿美金，这8000多万人民币对他而言简直是九牛一毛。现在的李富真依旧可以在三星工作，并且在父亲去世和哥哥入狱后，他的口碑越来越好，极有可能成为三星女王。这笔买卖难道不是一个超级成功的投资吗？看到这里，相信很多人都无法理解李富真的做法，既然他那么想要留在三星，直接不结婚不就好了，干嘛还要闹出这种笑话？不结婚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但在三星家族里是很难的。首先，韩国的女性地位很低，父母会逼着她嫁出去，媒体也会施加压力，既然迟早都会嫁出去，倒不如主动出击，选一个上门女婿。并且李富真起初对任佑宰也是有感情的，只不过他没想到穷保镖是这样的人，万不得已才出此下策。可能在很多人眼中，李富真在爱情道路上就是个小白，但实则他头脑非常清醒，他清楚自己想要什么以及会付出什么样的代价。他用婚姻换取地位的方法不受推崇，但他的长远目光以及智慧都值得我们学习和尊敬。不知道你们如何看待李富真的婚姻呢？欢迎评论区留下看法，喜欢的朋友也别忘了点赞、转发、收藏3连哦。